但在人工保研里，只有花生的美味是不够的，土的味道同样重要。这个你看着啊，继续可以吃，你看看没问题啊。这个土就是它的好坏，咱必须得尝，因为它这是离地表2米以下嘛，它这地方都是没有经过污染的那种土。有这个土的自然的芳香，它炒出来的土炒花生特别好吃。 晾晒、碾压，只有干燥柔软细腻的红土才能炒至花生。温热湿润的花生可以保证各种调味料均匀地包裹在表面。盐是灵魂，衬托万般滋味。五香粉香气浓烈，山花椒回味悠长，均匀搅拌。 味道滋润进了圆圆的豆子里。土壤花生都这样，土了吧唧的。这个土随着这个温度的上升，它都会飘起来，都到这个脸上啊，这衣裳上，灰头土脸的。冬天天还好，一到夏天都成泥人，使这个泥洗澡特别好，特别爽。 它这个土都粘在这个花生米的表面上，轻轻的粘了一层土。它的营养成分也是附着到这事儿，就是比如说你吃的时候，连土连花生一块吃进去了，有这个土的香味儿，花生的香味儿，还有这个佐料的这个香味儿。你看看啊，它这个连那个土的香味儿跟花生的香味儿融合到一起，这叫花生石土。